喜欢的女生去外地参加婚礼。哎，金莲，你都明知道我骗你了，就是你结婚那个同学我也不认识，你为啥还带我来呀？我怕我想你呗，三天见不了你。我就知道。哎，金莲，你是怕想我呢，还是想和我在一起呢，还是想我一直陪着你呢？嗯，这么乱七八糟，你要是不愿意来，现在打车走，我给你抱。你给我抱？怎么抱啊？现在抱啊？主要是吧，大家都成双成对的，而且我一个人来这么远的地方，我害怕无聊呢，多一个人总比没有强，不是不？我跟你讲，这两天就是工具人，知道不？工具人多不好听啊，要不叫老公吧？也行。什么也行？就是一会儿别人问你是谁，你就说是我男朋友。不是，为啥呀？你不乐意？没，我不倒没不乐意，我还巴不得呢。主要是啥原因呢？为啥突然就成男朋友了？那怎么说？他们都不认识你，然后还把你带去了。要说你不是我男朋友，多说不过去。确实啊，你那同学啥时候能来呀、啊？我发微信问问啊。经理，啊，你这衣服啥时候买的？新买的呀？以前没看你穿过呢。不好看啊！不是，我合计你以后再买啥衣服吧，那个让我帮你参谋参谋，我看你穿哪件好看。穿哪件不好看啊？啊啊！对。没事儿啊，你俩刚刚结婚啊？我们俩就结了婚，我听服了。我跟你说，这婚还是得早点结呀。媳妇儿，我瞅他俩不像是两口子，看着挺生疏啊。不是，哥们儿。就是那个，哎呀，就是我俩吧，可能就是平时就是低调，见外人秀面。我俩要真那啥的话，怕你，我怕秀你俩一脸。拉倒吧，秀我俩一脸，你哥去呗。那个经理，人俩都起来，咱俩这。咱俩干啥呀？不是。咱俩这不是别露馅了呀？今天不说做你男朋友吗？这是不是？经理，你刚才。